红烧猪蹄人人都喜欢吃，但是很多人在家里面都做不好。今天我把详细的做法分享给大家。首先我们准备一只新鲜的猪蹄，第一步烧皮非常的关键。烧过皮的猪蹄做出来肉皮 Q 弹入味，而且能够去除猪蹄本身的毛腥味。处理好过后，我们剁成大小均匀的小块，凉水下入锅中，加入姜葱料酒去腻增香。水开过后，我们打出浮沫，捞出猪蹄控水备用。锅中烧油，下入冰糖炒一个糖色。炒糖色的目的是让烧制出来的菜肴更加的有食欲，也更加的红亮。将冰糖拍碎过后，我们开上中小火慢炒，先炒制到香油色，再炒制到起大泡。关火，利用锅的余温，我们再次炒到枣红色，这样炒制出来的糖色才算标准。最后我们下入猪蹄，翻炒至上色后，我们加入我们提前准备好的小料，八角、香叶、桂皮、花椒、辣椒、葱姜，小料一定要炒香了，做出来的猪蹄才有香味。将猪蹄炒香过后，我们加入没过猪蹄的清水，水一定要一次性加够。最后我们加入盐、鸡精、十三香、生抽、酱油、蚝油调底味，小火焖至45分钟。都看到这里了，如果你也喜欢做菜爱美食，真心的希望大家能够给一个爱心支持鼓励，就是朝屏幕点两下就可以了。如果可以的话，那就太感谢您了。猪蹄焖制好后，打捞出料渣，下入煮熟的鹌鹑蛋，开上大火收干汤汁，红烧猪蹄就做好了。装盘后我们撒上小葱花点缀。兄弟姐妹们，你们看一下这道红烧猪蹄有没有食欲，有的话别忘了留个关注。你每天不知道吃啥喝啥，就去我主页去看吧。我的主页有200-300道家常美食，每一道都非常的详细，总有一款会适合你。感谢您的